一次解决完了。大家好，有点拘谨，我想说比较轻松的。刚才我想问的问题就是 CC Affiliates 应该怎么翻？就是你应该看过这个东西吗？没有吗？没有，因为这个在我离职以后他们用了一个东西叫做 Transifex。那其实现在等于是我们做 translation， 原则上就在这边做，然后 Tuesday 的啊跟一些什么东西都在这边做。那跟各位报告，我查过 Affiliates 没有，我没有这个方法做，我们从来都没有翻过了哦。这应该是说，我刚才去找了信了，因为在 CC 在去年的时候有接受总部的一个 grant， 然后就是拿来做那个 PD for PD 这个网站。那给中研院的这个申请契约，我记得庄老师最后有说他补了一个中文的一个简介的，因为中研院他还是要一个中文的说明，所以如果真的要的话，我们原则上是不翻的啦。那如果你真的要翻的话，它是一个比较文绉绉的东西 ，CC Affiliates 可能翻成 CC 全球合作组织，那 CC Affiliates Network 可能翻成 CC 全球合作网络，因为它会有一个专门的页面是写这个的，但是只是跟各位讲，原则上我们不去翻这个东西。CC 是用 Affiliate， 然后OpenStreetMap 是用 Chapter， 全球各地合作的 Chapter， CHAPER， 它大概都差不多了。但是这个东西有趣一下，我可以分享一下，就是 CC Affiliates 它的政策是说，每一个司法管辖区域里面，它只会签一份，可是它可以很多组织一起签。比如说印度只会有一个，就是只会有签一个备忘录，但是当然可以是很多学校一起合签，那他原则上为什么那时候翻说如果真的要叫合作组织，因为他不跟个人签，他必须是跟一个组织签，原则上除非有特别例外，当然这个东西没有写得清楚，所以他是说这是全球合作组织，所以一个 jurisdiction 一个司法管辖区域呢只会签一份备忘录，但是当然同签这份备忘录可以有很多的组织或不同的法人。这是我目前知道他们的一个政策。那为什么要这样子？因为他们大概也不想说那个 jurisdiction 会有不同的代表会打架。就是说可能如果你签了两份，说不定在那个地方他们就会打架，有一些意见分歧，那至少他们要一起扶起来去签这样。那这可能是庄老师接下来信泰开放文化基金会做的事，就是跟他一起签。我是不是先破梗了？那是早知道了。Okay, 好。好了。那在我们刚才讲到 Flickr 是，我这个比较有兴趣，他真的要转到4.0吗？对啊，我记得。所以你是有谁跟你讲？应该是做 approach 他们。对啊。不是说他们自己。因为这个实际上困难蛮大的。那个 Wikipedia 去分享那一场，我特别有去听，也许上官他们会有兴趣啊，因为我直接看好了。CC 的全球推广，不见了。这里，好，太多分页了。Wikimedia Foundation 其实是 CC 在全球推广一个很强大的一个伙伴，因为我们上次有稍微分享过，客观上的话关系就是，维基百科其实是，如果我记得没错，但我看的是2013年的数据，就是以非商业广告来看，它的流量是全球第四大的网站。那全球第四大的网站，其实它影响力非常大。但这个数据可能要更新，只是 anyway， 反正它2013年就已经这么大了。那基本上大家都同意一件事情，就是 Wikipedia 是 CC 现在最大的一个所谓的全球共通性的作品，因为它上面其实就是用 CC 授权。那CC Summit 这一次呢，特别有邀请维基媒体协会的人来做他们的分享。那基金会的人。对对对，基金会。今天基本上 Wikipedia 接下来会转成 CC 4.0。来处理，那他们讲了，他们有不同时期的来源，他们看过应该没有什么问题，他们的法务部门还会做最后的确认，那他估计是大概是接下来几个月可以做这个确认，所以也许以后 Wikipedia 就会变成 CC 4.0。好，那但是维基做这件事情比较没有太大问题，因为维基上面的授权是 CC BY-SA，SA 有一个状况，有一个特性，可能大家没有意识到，但是它是一个蛮强悍的特性，相同方式分享，相同授权的方式分享。其实它有向后相容，跟其他司法管辖区域相容的一个特性，在2.0以后它有这个特性，
所以 CC BY-SA 2.0 的东西，你可以把它改成 CC BY-SA 3.0 BY-SA 3.0 3.0 可以改成 4.0。 所以其实Wikipedia 上面本来就是 CC BY-SA， 所以它本来转它就不需要特别去问其他著作权利人的态度。但是 Flickr 这个网站最有趣的是，它其实是六种 CC 都可以混用嘛，六种组合都可以混用，所以原则上 Flickr 上面的照片它没有办法由平台自己决定说我要把你生成新的版本，它只能处理 CC BY-SA 或 CC BY-NCSA 的这个部分。所以这两款它要转可以转，但是其他部分它是不能转的。所以我在猜啦， Flickr 如果真的要升级到新的版本，它有可能是说我提供你一个新的选项，你这时候在上传的时候你可以选择用 4.0， 但是旧的 2.0 的部分它不会去动它，因为这个部分必须要原来的著作权利人，就是原来的这个照片的上传者才能做这件事情。这个跟维基百科会有一点不太一样。好，那 CC Plus 我可以补充一点，我觉得其实挺有趣的啊。Open Business 这个议题其实很早在 CC 就有人提出来，但是一直没有人做。那一直没有人做，我所知道的讯息啦，我所知道，我不敢说我知道所有讯息。因为我在2013年的时候，年中有去过一次香港，然后那时候是 CC Hong Kong 的 Core Public Lee， 就是拼打黄品达先生，他希望我在那个2013年的阿根廷全球会帮他讲 Business， 就是 CC Plus 的议题。因为他说香港的那个环境要推动 CC 呢，必须让他做商业结合，那不然他们面临的一个现实环境就是他们会有很多志工可能在大学或研究所就是蛮热心帮忙 CC 的事情，可是他们毕业又有庞大的经济压力，他就必须要做别的事情。所以他说如果 CC 有一个 business 的话，在香港才能做得比较长久，或是建得比较稳固。所以香港一直很想推 CC Plus， 但这件事情说实在的，总部的态度比较淡。那比较淡的原因，其实客观上来讲，我们刚才讲像Wikipedia 维基跟 CC 在全球各地的合作非常紧密，那是有原因的。那我们举例子，我有参加过那个 CC Indonesia 的 launch party， 就是他成立一个 CC 的 affiliate 的时候，我们去那边。那像印度印尼 Indonesia 他的 CC 其实是由当地的维基去把它办起来的。就是他们的态度是说，当地的岛屿很多，那需要有人去做这个教育普及化的东西。那如果大家可以用 CC 的方式来做一些教育文件的话，那以后分享起来是比较方便的。那也就是说，他们的危机其实官方部门有出钱，官方部门出了绝大部分的钱。他们类似的那边的教育部，几乎是所有资金都来自于他们那边的教育部的支持。那他们发觉说做危机以后，发觉说，文件的分享必须用 CC 这个授权方式，所以就跟他们的维基当地的维基的一个组织说，那你也顺便成立一个 CC 的全球的一个合作组织。所以应该这样讲， CC 全球 affiliates 它很多资金其实来自于公部门或者一些 NGO， 那这些推动组织它本来对于所谓的商业推动就不是这么大的一个有这么大的吸引力了。这样讲CC 台湾在中研院也没办法直接做商业模式，所以 CC 推动Open Business， 那中研院当然就是一个观察的角色，它不会主动去做。那应该是说过去十年来全球 CC 的一个推动模式都还是所谓的从公部门、从教育基金、从这些公益的面向去着手，所以它没有。但是其实在2013年的阿根廷呢，他已经提出来就是 Business 的概念，那这个在2015年就是更广泛有推出来。那我自己的观察是这样子啦，你要推一个 business 的话，你必须要你的素材够丰富。十年前就有人拿 Linux 来做生意，可是他没有很多。但现在其实几乎都全球都是用 Linux 来做生意。那 CC 的素材一开始会是从公部门，或者说一些所谓的 NGO、一些教育组织推动出来。那素材越来越丰富，你才可以去做商业化的应用。那像这次有看到一个案例就蛮有趣的，它叫 500px， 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我觉得是蛮有趣，就是它这个其实是一个类似 Flickr 的相簿，可是这个东西等于是说你拍的照放上去以后呢，跟 Flickr 不一样，是它已经建立一个 business model， 就是人家如果看你的照片是不错的，他可以直接用这个平台来跟你买这张照片的授权，然后就是把授权切成一到四种很简单的方式，然后上面的定价是 fixed， 基本上是 fixed， 它没有让你个别议价空间，可是它就是用这种方式来产生快速交易。那他们也提供 CC 授权的选项，就是说如果你想要用 CC 授权的话，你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增加你的知名度。
但是你可以用比较低解析度的方式用 CE 授权，你高解析度的方式其实有点代价而沽。所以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可以看到素材变多以后 ，business model 大概就跑起来了。那这个上次我分享的时候有讲 TV Boy 这个 3D 列印，我觉得很有趣。这个其实就是 Hackensaw 他们在推动的。香港从黄品达开始，他们有讲说香港只做 CC 推广是一定要去做 business， 那它才可以长久了。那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看到一个趋势，就是因为很多的 3D 列印的原图呢，会是呢。用 CE 授权的，那刚刚文言有提到 CE 授权的那个蓝图列印出来，到底还能不能发挥 CE 授权的效益？这是之前大家所质疑的，因为在法律上面这叫实现，它不是重置。那这次的 CC Summit 呢，有一个人其实很有趣，因为基本上我以前看到这个人，他现在应该已经卸任了，但是之前他是 Intel 的法务长，他在 Intel 的影响力还蛮大的。那之前我只会在 Open Source 的一些国际上的会议。比如说一直在荷兰阿姆斯特丹举行的那个欧洲自由软体法律论坛会见到他，但是他这次出现在 CE Summit 上面，那他推的其实就是 3D 列印的这个图呢，以后可以再加上一个另外一个声明，就让他在实体化发挥一些作用。所以我现在看到 CC 的商业化已经是不可避免的，因为基本上都已经看到这个家伙出现了。他也是 GPL 3.0 的共同撰稿人之一啦。因为 GPL 3.0 那时候在编撰的时候，其实有很多商业界的一个法务人员进来共同讨论、共同去写，所以基本上看到McCoy Smith 出现在 CC 的场合，几乎可以确定CC 会在 Open Hardware 跟所谓的 Open Hardware 的 Business 站上一席之地。这是我的观察。好，这个我可以进入我的简报了。我都没有 cue 爸爸哈。你可以正式的进入正式情报。那个其实只是一个泛谈的哈 ，Something about CC in Summit 2015。好，那这是网站呢，我就觉得它做的还不错。好，我先简介一下我对 CC Summit 的认识。它是其实最早的 Summit， 应该是最小的全球会，是一年一次。好像我问庄老师说，他是说好像太频繁了，好像大家才刚见完面，然后隔年又见面，然后之前讲的那个进度好像也没达到，然后每次花全球圈又很花钱又很累，好，那所以后来改成两年一次，所以他现在其实是两年一次的全球会。那全球会其实呢，我这次在 Flickr 上面，因为他直接就这样排序，我就列印了一张啊，那就是会有全世界各个那个合作组织的人去参与。那全球会的意义呢，说白一点就是让这些人待一年两年见一次嘛。然后有些共同讨论的事情就是可以讨论，当然你会说网络就可以讨论，但是我个人的观察是见面还是三分情，有时候你透过网络不知道那个人是谁，你就是没有那个感觉，但是你直接碰到的话就不一样了。那像这位仁兄，他我之前大家不太敢跟他说话，因为他叫 Cable Green， 他在 CC 还蛮重要的，然后他叫Cable 是那个有线电视嘛。Green 是绿，我都叫他绿蓝线哈。是2013年在阿根廷第一次见面的，那其实蛮亲和的人哦。那所以之后就敢在私底下去沟通一些意见，分享一些意见。所以这是一个蛮有趣的事情哦。那 CC Global Summit 呢，它有个不成文的规定啊。那基本上它每次都会照那个不同的区域来轮哦。譬如说上次在阿根廷是在美洲。美洲完了以后是在亚洲，所以今年在首尔。好，那下一年原则上就会回到欧洲。那像2013年前一年是在东欧嘛，对，东欧的哪个国家？因为我没有去，所以基本上他会这样轮的。所以你说五大洲轮，基本上只有三大洲，那除非非洲要跳出来，其实这次非洲也要跳出来，但是。据我所知，他们那边有些疾病，所以最后投票没有 favor 他们。就是，应该是说 CC 是全球组织，而它并不是说所有国家都有组织，所以当然这个全球会的筹办必须要当地的那个 affiliates 他提出他的需求，然后最后他有个board 会去做审核。所以南美和非洲目前都还比较惨。南美有办啊，其实就是两年前，2013年就是阿根廷，对。那但是北美跟南美原则上是视为同一区，所以如果北美得标，南美就对，所以它就是全球这样轮啊，这样轮。那所以这次搬到韩国，下次再搬到亚洲，大概原则上是6年以后啊。OK，
这是我所了解的。那这个是我所接触到的，因为其实我也不敢说它是个大拜拜，可是就是大家都是会见面讨论一些事情，所以每次 CC 的 Summit 就会有一些区块，像你的一个大的区块就是 Glen、Gallery、美术馆、博物馆，然后一些典藏机构跟那个博物馆怎么去用 CC 来满足他们做研究或是做典藏的一个议题。那另外一个其实我觉得也是非常重要，就像我刚才跟各位讲的 ，CC 过去十年里其实非常重要一个东西像 OER， 因为很多国家去做 CC， 它其实是希望这些教育资源可以普及，像越南跟蒙古，像印度，所以很多的 OER 就是 Open Educational Resource 呢会在那个 CC 上面去讨论，他们会去讨论跨国之间的合作。那再来就是 policy 的问题 ，Open Policy 哈。所以刚刚其实在之前的分享他们有修过 Open Policy 的 group 里面，就是去分享怎么去推动。那另外就是 Legal 其实是基本上是他授权条款嘛，那他的授权条款会维系各个组织各个区域合作者的一个合作。不过这个有录影对不对？好，那我就讲的稍微慢一点好了。可以关掉哦。哎，不要了。这次其实原则上没有牵扯太多法律议题啦，因为这些HQ 在去年呢 lay off 了一些专职的法务人员哈，所以那当然呢，他接下来是要把一些资源调来做 technical。那其实就像之前信里前报有讲的，赖人特别强调是说，CC 的授权已经前进到 4.0 了，但是他的search engine 或 technical 还停留在 2.0。简单来说呢，这边有个资源的重分配，所以今年涉及的法律议题不深，因为他们认为说授权条款应该是够用的。那够用以后，其实就是重要，就是做技术平台跟其他政策上的发展啊，这是我观察到今年的一个比较大的转变。那如果说因为爸爸请我，还是分享另一个部分啊。好，那我讲几个重点了哈。我想就是跟各位也不是打破一个迷思，就是跟各位传达一个有趣的一个状况。其实你在维基百科上面可以查到一个页面叫反著作权运动啊，就是著作权。它是一个法律制度，可是有人认为说它其实比较 prefer favor 这种少数人，没有顾及到多数人利益，所以各地都会有反著作权的一些反动。那在这维基上面写的很有趣哦，他有讲到创造 CC， 他说创造 CC 本质不是反著作权，但是呼吁在现有著作权状态下去用更弹性跟开放的授权方式来让我们分享这些作品。那我必须要讲，这原则上应该是过去的观念啊。这个 CC 在2013年的全球会以后已经有稍微调整这个态度，但当然你早期写 is Creative Commons against copyright， 这个 FAQ 呢在headquarters 在 HQ 的页面上还是在的。他这边其实只有讲说我们绝对不反著作权，但是我们呼应一些需求，让大家可以用更简便、更尊重人、更快速的方式来分享他们的著作素材。所以基本上呢，这个不反著作权呢还是 CC。的原则上的态度哈，可是 CC 在Argentina 2013年的时候，第一天应该说第零天了哈。好，那我们再讲一下好了。全球会呢，原则上呢，它会分正式议程跟正式议程的前一天议程。前一天议程其实是闭门会议，闭门会议原则上就只有 CC 的HQ 的主要成员跟各地的 affiliates 才可以去参加。那这个闭门会议，当然你会觉得有点不公开但是它的做法是说。讨论的时候不公开，最后结果一定会公开。哎，这样好像跟马总统一样哦。好，好像有一点不太一样。这段要剪掉。好，那 anyway 呢？这所谓 copyright reform 是在 Argentina 的 Day Zero 去谈的因为这个它会有些政治的敏感度因为毕竟之前 CC 对外都会讲说，我们不反著作权，我们不反著作权，我们不反著作权但是。其实这个 Day Zero 在2013年，他们就会讨论说受不了了，著作权越修越各地的著作权有的越修越夸张。那你今天要依附著作权去用 CC 制度，好像说一直被牵着鼻子走，所以他们也认为说 CC 授权在全球已经有相当影响力了，这个态度会不会稍微改变一下？那在这场会议中，其实我的感受是没有明显反对的意见所以最后总部就说好，那我们就这样干了。所以当然也没有鼓掌通过了，但是就是他问大家有没有反对意见，没有反对意见，然后就好。所以呢，他们现在的态度就是一个微调嘛，因为微调正夯嘛，就微调就不算修改，所以我们就说我们只是微调。哎，那这个微调其实就是说，这个午后让大家醒脑一下。其实我发觉说，吴思豪在
Flickr 上面可以找到他 CE 授权的照片，所以以后改做他的图，其实可以从那个 Flickr 上。ND 哎。哦 ，OK，OK， 好 ，ND N NCND 哦 ，N， 那是中华民国外交部帮他拍的哈。但是我也是这样才知道，我们中华民国外交部在 Flickr 上面有账号，好，所以是挺有趣的。Yep。2003年以后的那个全球会，其实Timothy Mover 嘛，他主要是负责政策的，所以其实他在10月16号，2013年，他其实就有公开了，这个其实是 Day Zero 讨论的 Supporting Copyright Reform， 好，就是说不管总部还有其他各地的 CC 合作组织，如果愿意对于所谓的著作权的一个严格或者是说修改提供修法意见，或是在这方面着力的话，总部会去调动资源来支持这件事情，然后他们自己会微调往这个方向去走。好，所以呢，其实自然是我们之前的 legal lead， CC 台湾计划之前的 legal lead， 那当然他现在卸任的主要是因为他从政治大学移到香港中文大学去任教。哦，那其实他在那之后2014年就是开始有写类似的文章，著作权法的这个所谓的立法政策评析，他那时候也是我们国内修著作权法的一个审议委员。然后呢，我们这次的著作权修法修很久，我不知道他们要修到什么时候。那其实在去年的4月23号的修法，所以那时候我是以中药厂跟 CC 同样的一个身份，就是跟东媒一起提一个修法的一个意见书。这是为什么我们这几年在有帮忙在提修法意见书啊，因为其实整个CC 的运转的态度这边有一个微调。那这是我们提出来的第二版，那接下来是跟各位讲说他第三版征求意见的截止日是这个月的11月30号，所以如果大家有什么意见的话，可以写这个信箱去泡他。我是特别知道孝贤会在这里，所以特别提醒你30号。好，那我们拉回来，我们好像有点扯太远了，我们拉回来。这个女孩子2013年有出现，她是 Electronic Frontier Foundation， 主要这方面的代表。那基本上她很她这个议程里面哈，这个议程 ，CC 的最后一天17号的议程哈，那就是请那个海盗党 Julia， 就是她在欧洲议会有一席的哈，她来做一个 keynote。那接下来他们就讨论了著作权严格，主要针对的对象就是 TPP， 好，Trans-Pacific Partnership。 那这个议程里面就提到说 TPP 它里面包含了著作财产权相关协定还有专利各方面的协定，所以他们从 CC 的观点应该怎么去因应。那这个是应该是美国哈佛大学蛮著名的教授 Michael Carroll， 那他之前是 CC 的常驻理事，那这次以后他就卸任了，所以他也是来带这个议题。那这个对我收获很丰富了，但是我想说不要太枯燥的东西，不要在这边讲太深哈。那我只是跟各位讲说，这是到昨天为止还是初稿。那原则上应该是今天的凌晨或是明天，他会做一个正式的发布。他们预计是在16号，然后用 CC 总部的态度来发表，就是 TPP 呢，他的态度就是说 TPP 呢会伤害呢使用者的权利。跟这个 comments，他们对于整个 TPP 的一个条款已经做一个研究了，所以这是一个结论。那我稍微提一下好了，TPP 呢，原则上呢会把所有的签约国家的著作权保护期限，提升到自然人死后的70年，那我们现在是自然人死后的50年，其实很多国家，其实大部分国家其实并不像美国讲的，大部分都是自然人死后的70年，那德国跟美国还有日本的动画，日本现在只有动画，它是死后保护到死后的70年，但是原则上其他国家是死后的50年，那 TPP 这种状况之下，就是会造成说我们著作权保护期限又往上去增长。那 Creative Commons 呢 ，CC 呢，他想建立是说我们可以建立一个 Commons 是什么东西？就是大家可以自由分享的那个共同的一个智慧财产结晶。所以他们认为说 TPP 其实是有害 Commons 的，所以接下来他会有一系列的活动，大概就是要抵制，就是美国的国会签署 PDD TPP， 而且必须要或者是至少要让 TPP 现在的条款做相当程度的修改，这是 CC 总部之后会去做的事情。
好，那哎，为什么这边到 J 用？啊，好，哎，他，我2013年在雅加达跟他见面的时候，他跟我说他的兴趣是古典乐，可是他这次，太过分了，好，就是，好，他很有趣啦，他就说他加入 CC，的兴趣是因为他是古典乐，可是他觉得好像没有什么分享，然后后来。在古典乐的时候，发觉有人的乐曲演奏其实用 CC 试出，他觉得很有趣，这是什么东西？然后才后来才发觉说，他说法官的工作都很无聊，后来发觉做这种事是比较有意义的。基本上他现在已经法官退役了，他有开一家法律事务所，好是主持律师。好，那这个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我觉得很有趣是这一点，就是我有去参加了一个 Fair Use and Business 的一个 session， 在 Summit。然后本来其实我进去以后有点后悔，就想要走了。为什么呢？因为我摆在我面前的都是韩国人。哦，韩国人很有趣，他们有一种感觉，好像是说他们喜欢国际性、国际研讨会，但是其实他们又想兼顾本地，所以他们做法就是说全部都是韩国人，但中间就是放一个 Michael Caro 国际的学者，哦，那他们可以很畅快的讲韩文，然后他就必须要听耳机。我就看他们在讲什么，但是 anyway， 我后来发觉还挺有趣的。其实本来东西说一说要走了，后来说，哎，不对，跟我期待的不太一样。为什么有趣呢？哎，我必须要讲，我还没有在国内看到这样子做的，就是，这个是前法官，所以他有点像是仲裁者。这是学界的美国哈佛大学法学教授 Michael Caro， 他是最后选上面的专门。那这个是什么呢？这是权利人团体，权利人代理团体，就是一天到晚在背阁自由权修法的那些，就说，哦，我们权利受到损害啊，自由权应该是要保障创作者啊，政府部门实在太牛固，他们都会讲这样的话。那这个呢是 PKCast 的业者，PKCast 呢，我问一下，有人知道这个东西吗？都没有，去了才知道是什么。但是我发觉他有中文的网页，他在台湾有，还是繁体，而且他在台湾有征才，他目前没有简体中文的网页，可是他有繁体中文的网页。好，那这个网站叫 PTCast， 那它是 APP， 它你可以在那个 iOS 跟 Android 的 Market 都可以下载到。它目前在韩国应该算是这个领域里面最大的，然后还持续在发展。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呢？所以我们可以跳到这里了。Live demo 吗？不要 live demo。好，我先跟他讲 ，PKCast 呢，他其实一开始只是他们 Facebook 的一个粉丝页，就是他可能有人会分享一些彩妆啊，或者是说四个卸妆的小错误啊，或者是分享一些八卦啊，是哪些明星他做了什么事情，或者是哪里被人家偷拍到跟另外的粉丝上宾馆啊。好，我确实有看到这样的文章哈。那一开始可能只是 Facebook 上面那个。比较八卦的一个粉丝页，然后大家就觉得说这好有趣，我的生活不能没有它，所以有些志工呢就开始写 APP， 然后 APP 意思就是说，反正我装一个 APP， 我随时都可以看到这些 channel， 如果有人在那个粉丝页上面写八卦，我随时都可以看到那些八卦。好，那有点像是客制化的一个新闻的一个 push 的平台，它可以 push 一些资讯，你可以有些偏好到你的手机上面，它越来越大。所以他有一个独立的 APP， 然后就很多公司投钱，然后甚至现在做到台湾来。那这个网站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好，我们随便点一个梦中情人大票选，你点进去，你会看到它其实它的设计风格就是说一个网络动画或是一张图片上面短短的字，好，但它是串联成一个主题，其实很像 Lawrence 的 Seek 的简报，Lawrence 的 Seek 大家也是这样。是啊，就图片，然后搭配一个，所以让人家蛮 impressive 的。那它都不长，它一个主题里面大概有20张图，然后每个字都少少的。所以今天等于就是说，你可以去，譬如说你喜欢这个作者呢，你点下去，你就可以，你可以订阅他的接下来的一个发表。那我们必须要讲，它上面很多张图呢，都是网络上下载来的，或者是说它从 YouTube 去抓。或者是说他从其他的新闻媒体去抓人家的照片，那他们主张是 fair use， 可是问题是这个公司他应该是 PKS， 他已经投资赚了蛮多的钱，蛮多的，那所以当然 J
就有问题了，因为其实桌权很多争议就是你没赚钱都没问题啊，所以呢，这些就是苦主，是我们千辛万苦呢写了很多新闻，我们自己去拍，我们一张照片都是要付钱给人家的，但是呢，你们这些家户呢，你们就让你们使用者呢拼命从我们的平台去抓照片，然后自己编故事，然后最后你们的钱越来越多，我们的钱越来越少，然后这个实在是很有趣的议题。但是我说我欣赏韩国人做事的地方就是，之前听一个韩国朋友讲说，韩国人其实是比较硬气的，然后他也比较霸道，那他们的转型比较像是一条 大船，就是说不容易去改变方向，但是一旦改变方向，原则上就不会改，所以他们做事有时候还算，我相信有很多人不喜欢韩国人，但是你有时候必须要佩服他们做事的魄力哈，所以他们的做法我很欣赏，就是说，他们竟然把苦主跟那个就一起拿来谈，然后公开的在这个场合上炮轰，他骂他，然后他就说你也不要讲，他大概一讲说这场合不要爆出口，然后他就讲说这个场合不要爆出口，但没有真的讲脏话，但类似那样子，他有时候会比较激愤。然后 Michael Carlos 也挺有趣的，他最后就给一个意见说，我觉得你们这样很好啊，你们要不要讨论一个和解的方式？好，因为他说了哈，在结委员会，在美国的这种著作权争议呢，可能最后会用所谓的新的 business model 来处理。最近有个新闻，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就是 Google Book。Google 早期就有个专案叫 Google Book。Google Book 其实 Google 跟很多的图书馆跟这种去合作，把他们所有的书籍都扫描了，变成数位，然后把它做成一个 database 在他公司内部里面。那他的做法就是说，你就用 Google Search， 然后特别去搜寻 Google Book 的时候，他可以告诉你哪一段是在哪一本书，他也会告诉你 ISBN 号码，你要买的话，你可以去买这本书。所以等于是说，他让你可以搜寻到所有书籍的数位化内容。Google 在十年前就被告了，因为出版社认为说你没有得到我的授权，你怎么可以把我的所有的内容数位化，然后放到你的资料库？那 Google 呢 ？Google 说它是合理使用啊，他说今天我做这件事情，我又没有卖你的书，那人家搜寻里面，我只是告诉你它出现在哪一段，他不会把整个文章都披露出，就是整本书都披露。他说，而且我还给你 ISBN 号码。而且他们还可以拿这个东西连上 Amazon.com， 让你去买书。那买书就是出版商赚到，但是其实出版商对这个东西还是有疑虑的。所以这个诉讼呢，缠送到今年呢，就是美国的高等法院他判下来，就是说 Google 这样是符合 Fair Use，因为他认为说你完全没有去侵蚀到书商出版社既有的一个所谓的财产权的利益，所以这是 Fair Use。所以他们讨论就是说，他给的意见就是说了。有很多东西你可能打诉讼，你可能要打个十年，那不如你们可不可以参考一下美国经验，快和解好了。快快和解，讲白一点就是，你如果有赚钱呢，你必须要有一部分的贡献到这里。那但我不会说这种方式是好还是对，但是我觉得在这次上面的看到这件事情，我是觉得还蛮不错的。这基本上在我们国内没有看到这样的互动。所以是让大家看一个 PKKS 的东西，我觉得挺有趣的。他们这个东西也可以做得很大。好，那为什么我突然岔题来讲这个东西呢？因为我觉得我对 CC 因为我一开始是做，我现在还是做 Open Source License 的嘛。那但是我觉得重点是 CC 的这个组织或者它的运作方式有一点让我觉得蛮欣赏的，因为它非常注重沟通跟协调跟共识的产生。虽然有时候你可能不举手反对就是当同意哈。好，那。这个我想应该很熟了，就是 CC 在早期曾经做过一个问卷报告，就是大家一直在问说你的 NC 标章，你的非商业性的边界到底在哪里？那很多人觉得很混淆，因为有人认为说我公司内部使用算不算商业性呢？因为我没有拿这个东西去赚钱，可是我有拿这个东西来对我内部职员做训练，那训练以后我的职员的素质提升，他帮我公司赚更多钱，那这样算不算商业使用？那 NC 一直有个模糊。那 CC 总部呢？他对于这个问题呢，他不是直接给你一个回答，他只是说，今天 CC 的使用者是全世界的这些著作权利人，也就是每个著作权利人对于 NC 的标章的限度都有他心中的一把尺。他说，我们能做的就是透过问卷帮大家把所谓这把尺给量出来。因为他说，今天如果我自己讲 NC 的范围在哪里，那是我自己的专家解释。可是使用 CC 授权的是所有的著作权利人，所有的使用者。所以他做了一个报告，
那这个报告大家可以去下载，所以他帮你把这个词扬出来。所以 CC 总部的态度就是说，我要用 open sourcing、open crowdsourcing 的事情呢来做事情，所以我必须要透过非常强、非常密集的沟通来建立共识。那这是我觉得还蛮欣赏的一点。那这次演讲在 Ron Merkley 他的第二天的 keynote，他也提到，他特别去引用 Lawrence Lessig 在2002年的 OSCON 的话 ，Ours is less and less a free society。也就是说，如果我们要达到的是一个自由的社会，但是我们现在所享有的这个 commons， 大家可以共同享有的东西，其实是越来越少。那这个其实我很喜欢，Lawrence Lessig 在2002年在 OSCON， 也是，这边有人去过 OSCON， 我记得开放文化基金会在去年有补助人到 OSCON， 它是每年都会办在波特兰，是 O'Reilly 这个出版社办的，对 OSCON， 每年都会办在波特兰。我们是丢到另外一个。哦，你们丢到另外一个。OSCON， 对对，它这个其实还蛮有趣的，每年都办在美国波特兰，大概在七月的时候，然后它一定会跟当地的那个啤酒狂欢节办在同一周，所以你可以一边参加开源的聚会，一边畅饮各地的啤酒。好，那Lawrence Lessig 在这边讲的，他重点他是说，他第一个就是四段论法，他意思说我们的创意跟我们的 innovation， 我们的创意啊，通常要建筑在过去的东西，比如说米老鼠或者是白雪公主，它其实是建基在格林童话，就是有一个传统的一个童话故事，然后现在的迪士尼公司可以把它包装成一个新的产品。好，所以我们当代人的这个创意必须在建立在过去的事情，但是历史告诉我们呢，过去的这些东西，这些掌权者，他通常会去控制新的人呢，去有新的创意。那他说，一个自由的社会，一个 free society， 他必须要一个正常的功能，必须要让说未来的人，他可以在过去的基础上去建立自己的未来。好，那过去的这个影响力不能太大，不能去绑住以前，所以他特别感叹的说 ，Ours is less and less of free society。那这个影子其实被很多 CC 的一个倡议者来引用，其实他们就特别强调说，我们做 CC 的目的其实就是让这个所谓的 free science for society 可以建立起来，它可以正常化，不会让社会不能进步。所以呢 ，Ryan 在他的我的解读了，我觉得他在他的 keynote 提出了一个问题：现在到底谁是多数，谁是少数？那其实肖先不见了，肖先在上次的智慧权修法会议的时候，在智慧局开的那个公听会，人很多，就是大家挤爆的那一场，他有提出一个问题说，你现在说要做网络汇流来修智慧权法，可是在场大部分都是智慧权代理人团体，但是现在其实每一个网络的一个社群，每一个写部落格的人，他都是著作权法下面的一个创作者，其实现在的创作者在网际网络所谓这种个体户反而是更多的，但是我们的著作权法可能会偏向于比较少的是著作权利人代理团体，孰为重孰为广。那 Ryan 在他的 keynote 呢，他讲了，以前我们讲 free and open source， 后来就是有所谓的 free culture， 后来又进到所谓的 open access， 在 journal 在学术文章上面分享的 open access， 然后现在我们又谈 open data， 其实这个趋势的一个主体性主流性已经确立了，所以他就是说他的结尾是 This is our moment, let's share it together。 他认为 CC 的这个发展会越来越大，那慢慢的所谓的孰为重孰为寡呢，他就会有不同的演绎。那最后我说我很欣赏CC 的是他的一个沟通跟他的人情味，那这个信颖刚才有讲的 Free Basel， 那我没有看过 Basel， 因为他最后一次公开场的出现是2012年，在那之后我才帮庄老师做 CC 的事情。那听说2012年以前的首尔的会议他有在，那据我所知，我是从那个 Christopher Adams 跟 John Philip 跟庄老师那边听到的，他是一个非常才华洋溢的一个开发工程师，那他也有帮 Mozilla 做一些专案，他有做一些 Mozilla 的专案，那他也是 CC 的一个 promoter， 那他被他的国家呢以间谍罪关起来，然后到现在已经不知道人，那我们目前接受到的讯息是十月他有被移监，他那移监有好有坏，有可能被移出去砍头也不一定，所以特别在这次 Summit 他们知道这个讯息，所以他们就做一个串联，他们希望这些事情可以影响叙利亚政府不要对他做出什么不利益的事情。那这是对我来说这是一个 CC 很浓厚的人情味。在上次的分享的时候我说，人世间你要做一件事情，你达到可能有三个领域，一个是真善美，那我必须要讲说我之前在 Open Source 的领域里面， Open Source 基本原则是真的，
我真的不是说他没有善美哦，我只是把它灰色。所以本来都没有意味到。我只是把它弄淡一点，所以不要拿这点来攻击。但是真是一个 baseline、哦、那这样讲好了，跟大家分享，这很有趣的，这是什么？这是 Lean Foundation 的那个 President Chairman Chen Zelmanin， 他在今年的3月9号发表了一个他的部落格文、哦、那这个他是说什么？哦 ，Linux kernel 现在有一个 code of conflict， 就是说你的程式码如果本身之间有冲突呢，我们有一个解决的一个建议方案。这到底是什么呢？哦、你点进去看，哦，他有给你一个连接，哈、哦，他这边是说这是一个 patch， 这是什么 patch？ 这不是一个程式的 patch， 这是个态度的 patch。这边是说，如果你改别人的 code， 你觉得别人 code 写的不好，你不要骂他脏话。他说：“如果你在贡献 code 的时候 ，feel personal abuse, the threat, or otherwise uncomfortable， 如果你觉得很不舒服，对方骂你，那你可以把它提报到所谓的 Linux Foundation 的 technical 的一个 advisory 的 board， 然后这边有个信箱，然后他们会去处理这件事情。我必须要跟各位讲，我在开源社群，我常常听到这一句话 ：Are you stupid or something？ 就是你是笨蛋吗？你怎么会写出这种程式？”我之前有开发者也这样问我，所以这种事在开源社群里面一直发生，一直发生哈。那因为 open source 我们必须要讲啊，它的重点还是所谓的程式码的一个技术性的一个优先哦。所以今天不管你是多资深的人，后面的人他只是说你写三行 code 的东西，我写一行 code 就可以处理，而且还不会出 bug， 他就可以把你的 code 给修掉，他不用去看你的年资。所以他们最后其实是用技术能力来分看最后的成品是什么。那所以连金正恩你都写这个东西，你就知道在这个领域里面其实直接的言语是非常强烈的。但是 CC 我看不到这些东西了， CC 的一些组织呢，他们、可能有些是做所谓的教育的，有些是可能是做艺术创作的，所以基本上呢，我也不是说他们没有真哦，我只是把它淡掉了。那重点是对、哦，所以你在 CC 的场合里面，你会看到一片祥和哈，哎，对，一片祥和。但是，一片祥和在录嘛，对不对？哈，在一片祥和还是有之前，对不对？随时可以切掉。哦，好好，一片祥和就是去年还是带要回一些做法律的人嘛，哈。所以我觉得 CC 很能取法一点啦，就是他透过沟通的方式来建立共识，那就可以达到多数人的福祉。那最近发生的事情都很不好，我很喜欢小王子。那这是，所以我不会说 pray for pirates， 我觉得 pray for the world 了。那这个是很能跟 CC 取法的，因为在他们的会议里面 ，summit 会议你会看到，他们的强调就是说，我们透过不断的沟通来建立网络，然后建立一个共识，然后这样的一个善意其实是可以有全世界一个趋势的影响。那这是我觉得我在 summit 里面，至少两次的参与，很明显感受到他们就是要做这样的事情。Yeah. OK， 那就没有 Q Bob。耶、yeah.。